说陈道明是极品中的极品，阴阳同体，开金镜黄腔，蛐蛐有本昌。说唐嫣很装，王家卫，要不你先把墨镜摘了呢？简单来盘一下这个瓜哈，《繁花》真正的编剧其实是古二，他呕心沥血，深度创作，又当爹又当妈，又写剧本又做助理的，终于身体遭不住了，得了罕见病渐冻症，最后却只换来个前责任编辑啊！对了，没有稿酬的哈，剧组打工3年，月薪资3000。最终署名权归秦雯一个人，他还凭借这个剧拿下了白玉兰金鹰的最佳编剧奖。我带入打工人真的很共情了，这不就是拿着最少的工资干着最多的活，功劳都是别人的，报销是没有的。花100块钱还要被制片质问，写剧本是需要花钱的吗？啊，是，白嫖当然不用花钱了。王家卫说了啊，就几千块钱，又干助理又能写剧本，多划算呀！哇，还是你会算呢？要不说应届大学生都得先问问有没有五险一金呢。古二生病渐冻症，跟老板说了以后，人家问你想要问我要什么？要啥？啥都不要。人家得了绝症就瞅你，就曝光你。御书12卷，卷卷有你名，还曝光了王家卫和秦雯的录音。录音中，王家卫让古二给唐嫣讲人物和剧情，还请来了外贸老师讲课。你接着又说唐嫣很装，其实导演是个非常儒雅的人，而且非常有亲和力。告诉你，唐嫣呢，是一个装的。因为唐嫣注重礼节，习惯早到，所以王家卫就要求工作人员安排个表演老师，专门比唐嫣早到，主打一个反向外卷。第一，你先不要让他先到，你要老师先到，你先暖个场。不是，到晚了会被说耍大牌，到早了也不行，到底是要干啥呀？而且唐嫣为了拍《繁花》3年沉寂打磨，只拍了这一部剧，一场哭戏拍了86遍。《繁花》的拍摄是出了名的苦，但他超预期完成了所有要求。他这一次非常的努力认真，超预期的完成了就是导演给他的一些规定动作。在他说他装的时候，他在大大小小的场合里都选择首先感谢王家卫导演。谢谢王家卫导演对我的信任。感谢导演看到了我更多的可能性，感谢王家卫导演对我的信任，谢谢王家卫导演，谢谢我们所有的繁花家人。我想要感谢王家卫导演，谢谢你把这样一个辛苦的角色交给我。难道这叫装吗？俺真不中嘞。还有刘诗诗也太老实了。秦雯把《流金岁月》里蒋南孙的台词给了朱锁锁，刘诗诗正常提出以维权，却被怼回去了。它里面有一句最有名的那个台词，其实没什么好的，什么他成功我不嫉妒，什么他失败我支持他的那句话，原小说里好像是蒋南孙讲的，可能写的时候把那句话就给了朱锁锁了。其实呢是徐老师写的，这我也不知道。其实为什么从哪里找回来？找过也不知道这个本。好了，秦雯自爆了，是找的枪手，他啥也不知道。其实早在19年初会议中就露馅了，提到保研风波的金融背景，就好像让我看到了那个什么马什么梅情景再现。有一个93年的保研风波吗？风波？好了，真是不用问了，你下岸了，还得是古二出来做嘴替。保呢是深圳的一个公司叫保安集团，研呢是上海的一个公司叫研中实业。连王家卫自己都说了，秦雯只会说我爱不爱你，你爱不爱我，这些事情都可以做。但是你问题是你没有事件，你就永远都在说我爱不爱你，爱不爱我。然后就要古二做饭，秦雯吃饭了。重点是要把整个蛋糕做好了，这是整件事怎么操作的，交给你，你就知道。吃干抹净之后，掀桌说古二就是个前期收集资料的，还没经过同意带走了他们的资料。但是这个声明出来之前，就先悄摸的把古二爆料的公众号给封了，试图抹去古二是秦雯背后的男人这个事实。但是王家卫、秦雯俩人对内娱的审判可从未停止哈，说有本昌不是省油的灯，因为他老发朋友圈。真的，我跟你讲，刚才看的那个刘老师的朋友圈，没有那么简单啊，也不是，其实那么简单，不省油的灯啊。这个，我可以听说20万去。哎我老天呐，人发朋友圈咋了？不爱看可以别看。还说靳东也装，但没陈道明装，说陈道明是极品中的极品。陈道明一定有一个极品，而且最极品，真的极品的极品啊，真是极品。他真的是极品，真的是。但是你就是其实他的所有的一切都很阴阳同体。说完陈道明又开金镜黄腔，谁干嘛呀？喜剧呗，金镜的别看，金，你一定要搞进去。什么？没有不行，没有那个胸啊，造呀，不造呀，可以，包养胸有什么难的？可以，哎。甚至金靖也出演过《繁花》，但是戏份被删完了，说人倪妮有后台，你肯定没找过呀。你想想，那你没找过。但是人家出来发声明了，
虽然没有点名道姓，但是懂的都懂哈。这么一看，王家卫和秦雯简直就是区了大半个内娱，这么努力是想进情报局吗？王传君那句我不喜欢还是太超前了。16年，王家卫的电影《摆渡人》播出一片差评，他发文说我喜欢，然后一大堆明星跟风转发说我也喜欢，只有王传君逆着60万大军也不怕得罪导演，直接来了句我不喜欢，不喜欢就是不喜欢。9年前射出的箭，终于还是正中眉心，现在终于懂了余华那句不要对文人有滤镜。王家卫，你本可以戴着墨镜优雅的老去。先说王家卫，他和秦雯背后区明星的录音被爆出来，占据一大片热搜。王家卫、秦雯录音受害者名单有游本昌、陈道明、唐嫣、刘诗诗、倪妮、金靖、靳东。爆料者古二自称是《繁花》的核心编剧，为阿宝、李李等主要人物及股市商战、外贸创业等主线情节提供了原始框架。他对剧中炒股等关键情节细节了如指掌，而能署名主编剧的秦雯对此一问三不知。古二仅获得前期责任编辑署名，未获得稿酬，月薪仅数千元，同时还要兼任王家卫生活助理、做饭、挡酒等。后来因患有渐冻症，健康恶化后遭剧组抛弃。古二认为王家卫团队将其2年的剧本成果交由秦雯改名字加段落后，由秦雯独占编剧署名，属于窃取劳动成果。他维权3年无果后，选择曝光工作会议的录音。第一次曝光录音，繁花剧组这边否认古二的核心编剧身份，说他2020年擅自离组并带走资料，还指控古二偷录加工私人对话。到最后这件事不了了之，声量不大。第2次古二学聪明了，知道把其他明星拖进来，只有粉丝进场这件事才会以光速传播。看看这个热搜，全民吃瓜了。王家卫可以说是艺术大师，旺角、卡门、阿飞正传、东邪西毒、重庆森林、春光乍泄、花样年华、一代宗师我都很喜欢，甚至反复观看。67岁的他一直被大家当作高深莫测的大师，结果是八卦、碎嘴子、背后区人、开黄腔的人。而秦雯作为我的前半生、流金岁月、赘婿的编剧，还拿了白玉兰、金鹰奖最佳编剧奖、中国电视剧年度盛典年度编剧奖。结果流金岁月剧本是枪手写的，还因袭警被抓。那王家卫和秦雯这样的2个人凑在一起爱聊什么呢？一，聊唐嫣。明天有真猫小姐复出了，给他一个 surprise。告诉你，唐嫣呢，是一个很装人啊，所以呢，第一，你先不要让他先到，你要老师先到，你先暖了场。真的假的？唐嫣很装吗？可他粉丝说，再装也装不过一个室内戴墨镜的人。王家卫嘴巴这么碎，以后还咋装？2，聊陈道明。秦雯说陈道明是他的好朋友，王家卫向秦雯暗示，如果这个角色陈道明来演就好了，但秦雯拒绝了，说陈道明后面和靳东有个戏，没档期，还说陈道明是努力把自己诱得很洋气的一个人，嘲讽陈道明，实际很土气，暗示陈道明耍大牌，说他喜欢被动，喜欢别人追着他。后续王家卫问陈道明是不是和靳东有点像，秦雯说其实有点像，又说比靳东好点，但其实差不多。提到靳东诺贝尔数学奖的梗，秦雯立马接上，说陈道明让他看书，他买下来看了半天，才发现陈道明自己根本没看过，只是为了显得有文化，内涵陈道明故作高深，不懂装懂。说陈道明很难接受新事物，习惯被别人吹捧赞扬，甚至说陈道明觉得演王家卫的戏太危险了，还说陈道明看不上流金岁月的台词，一定要自己改，结果还背不下来长台词。王家卫觉得陈道明是极品，阴阳同体。王家卫还八卦陈道明和左小青的瓜呢，那古早八卦了。之前有狗仔拍到陈道明去左小青家过夜，那时男方有家庭，女方未婚，王家卫堪比村口大爷呀，这个瓜我都不知道。一个人对他策略点评特别好，他就对认定的时候就先听。所以我看不懂啊？我也是不懂。你信吗？是。我这都不听了，我也得找他主动。键盘上面。他才说是他的要注意他。3，聊刘诗诗和倪妮。秦雯的枪手把《流金岁月》原著刘诗诗的名台词给了倪妮，然后还因为服装路透差别，
刘诗诗粉丝大闹工作室，刘诗诗找了晴雯，但是被怼回去了。就连经纪人去找导演争取都被拉黑了。然后王家卫说，倪妮小姐不需要找，语气暗示她有后台。倪妮的经纪人是一个导演的老婆。4. 聊游本昌。本昌很危险，是一个不是我们认为的那样的人。导演看人还是看经营的，挺经营其实。FP 不了聊你直接掉。哎，真的，我跟你讲，刚才看的那个刘老师的朋友圈，刘老师还是没有那么简单啊。也不是，就是其实就那么简单，就是省油的当然。分了。晴雯说游本昌利用信佛来立人设，王家卫觉得游本昌没有那么简单。5. 聊金靖。我啥？要打我走还是？他没。就是看呀，随便来，亲亲一个点看，对得起经济。你明天搞经济。什么？没有不行，没有那个胸啊。到了呀，到了呀。可以。花样秀有什么难的？可以。有点爱晴雯，要是你有那么大的声音，你的人生会改变的。好开心啊，肯定。但你会改变的。然后呢？对啊，靠，这还当什么编剧啊？我认为你的头2、3年的编剧的生涯已经成立了。肯定是啊。我一定送你。当什么编剧啊？至少。我才知道金靖也去演《繁花》了，戏份全都被剪掉了呀。王家卫的话，我是这样理解的：如果金靖这个菜场西施的角色让晴雯来演，她有那么大胸，挨不过前2年编剧生涯，王家卫就会搞她了。就是王家卫和晴雯在调情，所以就有了后续晴雯说不行的了，没有那么大胸，可以装2个，也就是做整形，隆胸，恶不恶心啊？2个已婚人士。6. 聊晴雯和徐女士被抓。我以前还跟陌生人会有时候发脾气。那你怎么跟叶子谈成呢？那次呢，我跟你说，如果他不在，我肯定不会跟人家吵架的。就是我头一回看到他蹲在地上，我以为警察揍了他，你知道吧？那我一下就光火了，我说这个闲，我其实当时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你其实要是在一个 lesbian 的圈里面，你是挺受欢迎。那倒是，to be honest。好 man 哦！哎，我这怎么回事情真的？哎，你要检查一下你的号码。但是我也会的呀。那你说这种人我都会的嘛，你就不管。你就给他骂。我打警察是我好呀。对。因为你是零职嘛，你知道没事的嘛。去年呢？而且我跟你讲，那天我碰到2个变态警察，抓我那个警察是变态，然后派出所里面的警察也变态。我在被抓进去的那一刻，觉得这件事情分分钟搞定。你可以搞定了。后来搞定了。当然这个事主要是王光丽，然后我的朋友，王光丽很特别，他只认识我这一个朋友，而且王光丽当时特别淡定啊，他手机没电了，他还去他车上充了一会儿电，再去给我朋友打了电话。王光丽到这个情况就更多了。我其实很对，那个2个时差，这点到这里还在他的时差，我确实因为我是提醒你们知道，王光丽是一个特别高级的一个反黑的警察，非常就全程就特别淡定。完全不怕顶，但是他的名字是不是？你有背景是不是？对，他是这个意思。然后就是说，因为他觉得正常见了可能会很紧张，然后他看我特别淡定，然后就觉得他真的没有背景，他就会觉得真的没有背景，有背景。你爸是李刚，李刚成高我高我都怕，谁会把这个查的？你看这傻逼！我就觉得他特别傻，然后我就一直在那面带微笑，然后他就一直不停的问我你上哪？你还面带微笑，你很不屑的那种。那倒没有，其实我心里面是有鄙视的，我就觉得神经病真的。这主要是喷那个辣椒水真的是，真的不会吃凉，所以他蹲到地上去了。女生经理吧，你看他现在写这种派出所的细节多好。就是他视频我都还在设计。这也是这喷我辣椒水的。对呀，可以拍视频。其实就是这个事情惹毛了他。对的。他自己要我拍的呀。他说，那你我是拍下我就拍了。然后他就抢他手机，然后抢他手机呢，我就他就以为他在揍我，我觉得你会打一个小姑娘，因为他特别打人，他打个他，我就冲过去，这就是误会，就揍他了嘛。我就说你这怎么会打女人呢？然后他就喷辣椒水，然后他就蹲到地上，我头一回看他蹲在脚，我以为他揍了他，然后我就去揍他，我就。所以你拍了吗？啊，喝了呀。
你看了之后怎么样？就这到地方去呀，呼吸，这个过去，给他呼吸的，我是不知道他有过来的，我完全没想到有这个东西嘛。对，我也是。对他晚上他转过来之后，他拿出来黑板说：“人家还拍照呢。”然后我就看着他，然后他一拍我啊，还叫了一声，我叫了一声，手就把那个大胶水给吸进去了，然后我就没法呼吸了。就也挺好，这样又拍照。他拿个黑的东西，他对着我，我还要拍照，打警察还要拍照。然后我就拳上捶他的背，然后我就往一边捶一边说：“为什么打女人啊？”然后他转过来就瞪了我一下，我说：“我傻掉了。”我觉得我们还太难理解，就觉得可以讲道理，其实人家都不会讲道理。在那个时候，所以你们两个倒下之后，就是给他扣下来啊，就让警车带走了。他被喷的时候呢，我已经回过神来了，我就跟王辉打电话，我说你赶紧找人，我说我们现在呢要被警察带去叫岳江路派出所，你听清楚是岳江路派出所。多么想进贤路，好那个 offer 呀，进贤路40度。我还要搞出来，我认识很多警察嘛，我就把你拿警察当礼物，打我电话。我突然之间想起来，我回头问一下，我说，哎，你们是交警还是民警？那人说他们是民警，我搞到，因为我联系的都是交警，因为我想查自行车嘛，肯定是交警啊。是民警上来的，然后我们那个韩国人先被磕了。所以你那么张扬，还要打电话给所有的警察朋友？我打了一个，因为把我们捞出来的人，我也要考虑人家的转，人家以后不能做人了。对，捞出来给，然后给钱了呗。不知道，他是那种叫问是relationship， 他专门去搞。这个人不要来，他有套路。对的，他晚上2句话就把我们两个人捞出去了。你在家地方还是收拾张大笔。那时候我给电进去，我在找谁？找我呀。找你啊。现在电进去就直接找我们那个，先找他那个。对，你找我呀。就那个门口就可以了。那他小弟，就是那个把我捞出来的是我们的朋友的小弟。我想一个电进去，在我后面。我跟你说啊，他们那个派出所真的神经病，一般集合了一帮子神经病。说什么我们一进去就我们这是网红派出所。你看电视里面放的，因为什么？因为我们这里经常抓明星，对吧？因为他们毛病的。他这样进去了。哦，对，还有他的，还有我们是哪个单位的？我们没有单位，不可能的。我们2个人。对，他说我不看，然后人家不可能，你不要胡扯。那我们现在去查你们是哪个单位的，告诉你们领导。查半天查出来，我们2个是没看，我没跟你说。我的妈呀，还有没有王法了？这些天龙人真是无法无天啊！7聊张一白，王家卫吐槽张一白《风犬少年的天空》没人看，是自娱自乐，点击量过亿还要出来宣发，那种很 low 的网络大电影，蛇王都点赞8.8亿，张一白不知道在高兴什么。最后呢，有人认为王家卫和秦雯背后区人很正常，谁不在背后说别人的闲话呢？重点是有没有剥夺别人的劳动成果，有没有无视法律、滥用关系。也有人认为王家卫和秦雯完蛋了，以后没有演员和他们合作了，但我觉得秦雯可能会完蛋，王家卫不会，娱乐圈都是围着利益2字，想跟王家卫合作的演员还是排着队呢，毕竟那些港圈大牌演员都得忍他。但是吧，王家卫跟被他区过的人见面时，双方都会尴尬吧，还有这些事情。当然我们娱乐圈呢，其实现在越来越狗血呢，很重要一个原因其实是舆论环境对他们来说严酷了。这说的对，因为严酷使得他要撒谎。其实越严酷的情况下，他越要撒谎，越要伪装。越伪装，一旦伪装戳破以后，就特别狗血。所以我们很多所谓人设崩塌，也是因为现在舆论压力特别大。再有一个，社会本身也越来越狗血。还有好多，我有时候看点这乱七八糟吧，咱们个个狗血，个个你看着就没逻辑。个个你觉得这事儿要是由汪海林大编辑编出来，大家都说瞎编，但它就是个真事儿。对，今天就是这种类似瞎编的真事儿越来越多。哎，我的一种心理，我问问你们啊，就是说我私下里也爱八卦，说这个说那个的，对吧？但是我这个底儿是什么啊？我从来没认为我说的是真的，这就是我的娱乐。你明白吗？但是我意识到，我周围有些人呐。包括有时候去小饭馆吃饭，我听旁边那人桌说那桌说呀，说哎这范冰冰就怎么着，李仁就怎么，哎，我听着听着，我觉得他是真相信呢，就他真以为是他分析的这样啊。我虽然是使用着这些个名字，但对我来说，这不就是个段子吗？是一种聊天高兴。就我不就遇到过，我就跟你说过嘛，就是我有一次拍广告的时候，我被人认出来了，然后呢，他们就在
就在那议论说，哎呀，这谁呀？说这蒋方舟你都不认识啊？说蒋方舟是谁？蒋方舟北大才女，现在跟窦文涛在一起。然后我当时我又在拍广告，我又不能说，哎呀，也不是，你知道吗？我终于觉得我的节目值点钱了，还能产生绯闻。他们说的非常确凿，就当着我说。对，他认为他就是就是这你都不知道，你知道？对，所以我为什么说啊？我觉得我现在在这个舆论混乱的环境下，我有时候又变得像这样，您能理解吗？就是说，我有时候不相信人私下里说的，我相信他表面的声明啊，这也是一种情况，你知道吗？因为你比如说啊，一个大家这个娱乐八卦报道说他是怎么回事，他怎么回事，这东西谁都不要负责任。但是呢，如果一个有头有脸的人，他出来发个声明。他这个话呀，我觉得啊，他得考虑一个问题，就是说话可以说的有技巧，但是将来不能给人家逮着。就是很多时候，就是我反倒宁愿相信那个表面的、官方的，他官方的，就是官方的、公而告之的，因为那个你自己公开打脸。那倒是美国有个学者呢，他政治学者，他写了一本书，这个概念很有意思，叫想象的共同体。这个我们吃瓜群众呢，形成了一个庞大的想象的共同体，所以娱乐圈的故事，它的真相是什么已经不重要了，就是我们这个想象的共同体，共同创造、共同完善这些狗血的故事，所有的人都可以参与进去，而且互联网时代是每个人都可以参与发表意见，包括您说的那个，包括我看到林志玲这个结婚以后，我也换成了岳云鹏的导航。对。那明星配合这种想象吗？就是为了明星配合这种想象。我觉得是在配合，有的时候甚至有意的迎合这些想象。所以它也是现在商业社会就是娱乐化、商业化以后的一个新的现象。很有意思，它是一个互动的关系，就是去迎合这个想象的共同体。他们这个能看出来，你看他那个发表那声明啊，你要逐字逐句的。我现在是懒得惹事儿，过去啊，我就逐字逐句的敲他那个话，分析他那些话啊。什么我们不是过去的我们依然是什么？还是我们啊。你要如果正常的事儿啊，你要向社会宣布，理论上讲你可以不宣布，你宣布是说我们今日离婚，将来依然是朋友，就很简单了。对吧？现在都说的，你发现很多流行的话呢，都是从这儿声明中来的。比如过去流行了很长一段时间的话，叫“且行且珍惜”，对吧？您就熟。且行且珍惜这话，根本好像我印象中宋朝有本什么文献上就有这话了啊。但是他抄下来以后呢，这个话过去没那么流行，一下就流行了，所以都且行且珍惜。然后这个什么我们不是我们还是我们，就这个句式，现在我看到那个网上到处都是来套用这个句式，丰富了汉语啊。对，那么在这点上你就能看出来，他们发表这个声明的时候呢，要利用这件事儿，是吧？他把它非常的文学化，然后有头有尾，加上了很多幻想空间。对，而且写的呢，传播性很好啊。对，好说的好，你看这个就传播性很好。然后呢？半长不短的，他还不给你啰啰吧嗦写特长，他也不给你就写一句话啊，他给你弄的那个恰到好处。所以这个传播像他们这种结婚离婚的这种事儿，都是过亿的嘛，那肯定点击都是过亿的。我觉得都在玩火，我不是说这些明星在玩火啊，我是说他们已经不得不了。就是你知道，就可能是就是岁数越大，这人越倾向于这个保守啊，相信这老辈子人的一些道理啊。我真是觉得。其实很早以前我就觉得，现在咱们说谁火呀，我第一次听见这个词儿，我就觉得不吉利。我就说像这个年代就说，哎，火了，终于火了，好家伙！你比如，甚至于有时候觉得特可笑，有时候你看一剧组啊，播了2集，先是剧组内部造这个气氛，火了吧，好像火了，你知道吗？太傻了，但是有的可能咣叽就真火了，我就说这为什么不吉利？火了是什么意思？那你不就是烤鸭了吗？就是控制不住了。你下边你不就你火了之后，你难道还有什么别的命运吗？你不就是在火上面烤鸭吗？然后呢，所以我就说我说玩火，就是我就说了，像那个行星那么大的体量，你到字斟句酌，然后呢，你想在这个里边谋利，可是我觉得这个真是需要诸葛亮一样的
诸葛亮都玩不赢啊。那，这面对着这么诡谲多变的这个互联网啊，这个民情舆情，你真以为你是弄潮儿，你能？所以我们中间这个舆论这个发酵啊，它经常有变化。之前呢，比如说出现了出轨的事儿，呢，那么这个主人公的这个太太的态度就非常重要。他如果不原谅这个男演员，就下了。他一出来说，我原谅他，我接受他，基本上舆论就平息了。就是人家媳妇儿都不管，你管了，你瞎高兴干嘛的？所以很多时候呢，就用这个方式，就是做太太工作。比如说经纪公司剧组得做太太工作，安抚好。那么后来呢，有些时候呢，又发现，比如说女方出轨了怎么办？然后呢，后来说他们早半年前就离婚了。那离婚了就不叫出轨，那么也就经济损失就被挽回了。你如果说，那是不是民政局呢？是不是半年前就离婚了？那不一定。但是你只要把舆论压下来，那你经济上的那些问题，比如说合约问题，你还要赔偿呢，那也就没了。所以我们现在，所以我说我是一个反八卦的一个人呢，我就看到的所有八卦，我们多少了解一些后面的情况，就说这个是什么原因，我们都知道这些信息后面有些是猜得到它是什么原因。那既然那么复杂，当初为什么轻易结婚呢？你看。但是在电影创作上，刚才他讲到有个同情，你跟一个地区的人，你同情共感的问题。那比如说喜剧呢？喜剧，我觉得内地人的笑点和香港人的笑点是不是不太一样？你不觉得我这5、6年很少拍喜剧吗？所以在这个商人的思维必须继续更难，要掌握这个笑点。难一点。没那么容易，因为大家用同一种共振长大的，终归是好一点的。对，有一个科学研究就是说，人为什么会笑？里面最重要的一个就是说，人是跟熟人在一起，笑的几率比自己一个人或者跟不认识人要大几10倍。你看我这2年都在拍，就是要熟的。我追龙1、追龙2，下面追龙3，这样一直追下去都不拍喜剧的原因。比较难了。你找不到这个打通的共振。不是有，可是怎么都没有别人好。没有，就是没办法，好像麻花他们这样做到那种情况，做不到的。按说你是研究喜剧，也等于研究了半辈子了，是吧？是。那你比如说香港代表的就是星爷的这种所谓这个无厘头，但是星爷的新喜剧之王，你愿意评价吗？我挺喜欢的。怎么说？我觉得他搞得不错，这个戏比之前2部戏都好。可是就是不吃啊，不吃就不吃了。你觉得他有没有这个共振？以我评分，比服药片都好。但他有没有这个？比如像周星驰的电影啊，我觉得这个现象蛮特别。就那个时候他是为香港人拍的，但是后来被配音之后。反而在内地是，他从来不会为香港人拍，就一开始也是呢，他为钱拍而已。对，跟你一样。但我的意思就是说，那个笑点的掌握，他对什么叫好笑那个东西的掌握，他也是用香港人身份来理解。是，那为什么内地的观众看了也都觉得好笑呢？而且我觉得这因为以前那种喜剧，基本上大部分都是动作。你看他的以前老的那批，我跟他合作的那些呢，有一些口语还是挺受欢迎的。他自己的多半吃的都是动作，而不是口语。你可以想想，比方说，包租婆，你记得他有什么对白吗？你不记得。你记得他拿那个扇子来打人，对，你记得他那个思考功，你记得这些动作的东西，你不记得他任何对白。这靠表演，靠表演。你觉得他是这个最好的喜剧演员？是，他从来都是。但是这一套，我估计后面30年都很难有人追到他。是吗？沈腾呢？
是另外一种演员，跟他不一样，大家节奏都完全不同。你比如说，您也是作为香港人哈，你看现在内地最火的喜剧，你笑吗？笑。就你觉得你的反应跟影院里的北京观众是一样的吗？同频的吗？未必，可是我笑。它不是绝对对立的，它有些东西。那我看好莱坞片我都笑。对啊，对不对？对不对？对。但是有时候你在美国的戏院里面笑，里面看，有的人狂笑，你都不知道他笑什么。但是为什么现在有些影评会讲，就是说当年星爷的那个是老梗，那些老梗现在再使出来，今天的观众变了什么的。影评界是从来是最没有就是规格的，任何人都是影评人，是不是？你不需要上一个课或者拿到一个学位才是影评人，所以你为什么举一个这样的例子呢？没有意义的，任何人都可以是影评人，有什么参考价值呢？他说这个还真有意思，我因为种种原因啊，我前2天才在那个收费电视上看了这个新喜剧之王。我因为之前都是说很多恶评嘛，但是我看了的感觉真是跟京哥有点像，甚至我原来认为他是很随便瞎拍的一个，但是我觉得挺认真的。他可能选角有一点错误，王宝强的角色是有点放错了，如果调一调会好很多。而且我也注意到一个，就是他有他特有的表演风格的问题，很难代替。你找他的这个，他设计的很多东西啊，就是他说的他的那种表演风格生发出来的东西。但是要换了一个人呢，好像做不到。是因为呢，他当导演的时候呢，他真的会演一次给你看的，他就要你演成他那样一模一样。可是呢，谁演得到呢？可是呢。就每个人都演不到，然后他就很生气。后来舒淇他们是故意，你演一次给我看，实在就想看他演，好笑，就这样。那他为什么不干脆自己演了呢？他就一个人到了某一个年龄，面对不了自己，就这样啊，有，我都演不了，不要说他了。现在，是吗？要体面了？不是。就是到了一个年龄，你就做不了以前年轻人做的那些事情了。能理解，能理解。哎呦，对，就是现在我也不太想拍喜剧片的原因。我宁愿不好笑了吗？不是，你想的事儿多了，是不是？不是，我觉得我混了那么久了，我年龄到了这个份上了，我还要做那些，不要做那些了吧？那你觉得喜剧是一个比较初级的东西吗？不是，问题是你去演呐，你去搞，让年轻人去演了嘛？你老人家还去演？那伍迪·艾伦不是自己还在演吗？那个伍迪·艾伦自己也在演，他也很搞笑。我觉得他好可怜。他这个里边啊，其实都有个人生观的一个问题。你看，我身边我们熟悉的哈，更多的是说导演。我要拍我心中的东西，我要讲我要讲的话，对吧？就是我爱拍什么。但是我觉得好像你在这个问题上没有困惑，就是因为我把它当做我的 career， 职业 ，not my hobby， 不是我的嗜好。那你做的苦吗？不苦。做的开心吗？开心。那为什么呢？啊，一些不具备条件的，需要需要很多压力，有成就感啊！你很快做完很多事情，是不是有成就感？对啊，你有成就感嘛 ，achievement 嘛，就是那种嘛。你专业嘛，专业就把它做好就行了嘛。你做好，你就觉得开心了嘛。哦，那你说，比如说这个像这个研究这个喜剧啊，你觉得有什么规律吗？能把人逗笑了？实在在我入行70年代，我们都是看美国的那种，就是喜剧书，就是刚才他常提 Woody Allen 当时写的都还挺靠谱的，现在老了就乱七八糟了啊。当时写的书很多都很好的啊，然后你都会参考的。然后我们还看弗洛伊德，他有几本书是说人怎么会笑的。因为呢，你看现在你像我们电视界的有的那个总监就说那样的话呀，就是说我估计现在这个都是不是有点下去了？但是至少在最近这么几年内啊，就是说
能把人逗乐的事情，到达了它现在红利最高的一个时代。对，你看我们周围吧，不管是你只要真能把人逗笑，真的逗笑了，哎，真是名利双收，绝对发达。就是好像就是我们从来没有任何一个时候就是这么样的需要这个笑。应该说，你要说从商业利益上来讲，能把人逗笑，现在在中国那是1等1的本事啊。中国也未必，中国道德观念还是比较强啊。然后我觉得他们还是会维护证据多一些，不然你郭德纲为什么长期都会压在那个水平被人家？他逗乐逗的最多了吧？但是这个喜剧片票房这么好，他演的不行啊，现在就只有沈腾比较好啊。然后沈腾都开始不想演了。你看他演《飞驰人生》，你就知道他不想逗大家笑了，他想演爸爸，他想死，他想演这些。为什么是演喜剧很累吗？就是你要逗别人笑，你自己就比任何戏都累10倍。怎么说呢？演喜剧是比演任何戏都累10倍的活。他累在哪儿呢？累在你要说服自己这样做。对，他喜剧问题，他往往有一个，咱们研究这个笑的规律嘛，说这个有反常性，而且呢，还有一点，他刚才讲弗洛伊德啊，我就记得，你知道弗洛伊德里边有一个理论嘛，就是人的不同发展阶段，比如说像孩子，就常常是，比如说就说是怎么说呢，生殖系就从排泄系统期的快感到口唇期的快感，一直到最后成年人的那种快感。然后呢，你看同时你又发现没有，我们很多时候批评有些喜剧片呢比较低俗，就是说充满了屎尿屁。我觉得这个真是挺有意思，就是说，一方面来说呢，就是你发现没有，我逗小孩玩，后来我发现挺好玩，就是小孩子啊，你只要跟他说屎尿屁，他就会笑，很开心。你可以说放个大屁，不啊，小孩就笑。所以这可能也是人们瞧不起的一个原因，就是说你离这个本能生理本能太接近。但是从另一个方面来讲，这也是就是说明这是很大一块笑料，就是距离人的那种原始本能比较接近。笑就是推翻规范嘛。对啊，推翻规范就好笑，推翻禁忌啊，对啊。所以我觉得在中国比较难的地方就在于，因为笑这个东西，刚刚我们讲不同的文化底下，你觉得什么叫好笑，有时候是不一样的。那么在有些东西，你比如说在国外讲，你可以大家会觉得很好笑，但这个明显在中国就很不好笑。你这么讲的话，大家会觉得很愤怒亵渎啊。其实我有一个特别深的体验，就是其实我人生第一个理想想当个相声演员。我小时候太不像了，你没有想到，我小时候我记得我第一个储钱罐满了以后，我买了3块6毛5一本，就是上海独角戏全集嘛，我上面所有东西什么36家房客我全能背出来。但后来我为什么没有做这个？我就发现女的太难了，就是你刚刚讲到禁忌，就是一个女的你要在舞台上打破这个禁忌，你的形象就大家社会是很难接受的。一个女的怎么可以这样？女人在笑这件事情上只能做一个被动者。你听到陪着笑笑可以，你去说个笑话，很多时候打不破。所以到今天为止，我觉得中国没有好的。女喜剧演员有，但很少。我觉得国外也很少，差不多都是一些放弃作为一个女人的优势的人才能跟女政治家一样。比方贾玲，她差不多都放弃自己作为一个女性的优势了。哎呀，就比如说，本来你应该要漂漂亮亮的，或者怎么样的，算了吧，这真的是对。而且我还想问一句，就一般演戏，比如说我们以前会觉得说，一个演员在塑造角色。他要掌握这个什么角色的心理，然后要尽量把他演活了。但是现在回想起来，很多喜剧里面的那个演员恰恰不是一般的活人，他不是正常的活人，是不是？这一点也是一个很难的地方。我举个例子，当年吴君如特别火，对，演喜剧然后突然间他所有喜剧他都不接，然后他就马上不火了，也赚不到钱。我有一次，然后就减肥，减到特别瘦，然后。大家都瘦了不好笑了，就那样，然后我就去问他，喂，你干嘛呢？你这样，你就是把钱推出门啊！他就哭了，然后他告诉我，
人家告诉我美了，我开心。哦，这真有意思啊！哎，好惨啊！他很坚持，然后是变成了一个挺不错的形象。后来啊，可是就像以前一个女校将的那个就已经没有了啊。所以真有那种理论，不是喜剧就是自毁给别人看啊。对，哎，做女人难，做搞笑的女人最难。哎，但是文道，你分析过没有？人为什么看到别人惨，对，就会好笑呢？这里边有什么动物本能没有？没有，这个很多心理学家都有讲过，或者很多学者讲。第一，就可能是因为，你看到别人那种惨，那是代替你。那有两种，有时候我们是看一个电影会哭，因为你觉得那个人在代替你去死。但是另一些时候呢，你觉得那个人代替你惨，但他不至于到那种，这完全是看戏剧的描写。谱写怎么样让他觉得，你觉得这个人，因为喜剧有个好玩的地方，你知道那个人不是真死，你知道那个我们在一个假定的状态，在那种假定状态下发生再悲惨的事情都可以很可笑。实在呢，欺凌也能带来快乐。对啊，所以学校啊什么都很多欺凌的。对啊，欺负别人。你看电影，有一个人掉到坑里面了，那大家就狂笑。如果你本身你这个人性不愿意去欺凌别人，可是这种看到人家掉这个坑里，你满足了那种欺凌的满足感心理，可是你又不需要去真的去欺凌人，所以你们就大笑了嘛。把人说的，而且你想想看，我们小时候看的那种美国的，绝对。你看有的人，比方说有2、3个很坏的同学，去故意脱一个小胖子的裤子。其他人在旁边都笑的，不会说哎呀你不好这样欺负人，很少的，10个里面最少有8个是笑的。哎，不笑的呢，就是有感情出来了。对啊，有感情就不笑了。好像是因为这个人的惨，他应该是不具备代表性，是比较这个意外的。对，好像我记得谁说过，叫那个一个人的悲剧是全社会的笑料嘛。但如果这一个人的悲剧具有代表性，你每个人看到觉得我也是那样，你就笑不出来了。对，它是一定偶然性的意外的东西。哎，这有的就是西方有的哲学家就研究这个笑的原因呢。我就记得我看过一个哲学家，他说的挺有意思。他说，当你笑的时候啊，感情是不在的。感情一在，你就不笑。笑不出来，对。哎，就是说，你比如说，你看他摔倒了，你如果是感同身受，你同情了，对，你就不会笑。对，所以喜剧一定要很快的，一开始就要跟观众建立一个默契，就是说从现在开始，我们进入一个不正常的状态，在这个状态底下，你看到一个人摔倒了，你是可以笑的；看到一个什么的，你不需要投入那种感情的，你需要把它当成另一种东西来看。所以什么电影、什么电视剧类型电影，你要跟观众建立关系，让别人把你当什么看。还有一种理论讲叫什么，就是紧张的解除。紧张就或者是你比如说好比说我跟你对话啊，我说你看那个十年之后啊，我就在那个山顶李嘉诚的别墅里看着这个油麻地的你啊，结果你接一句呢，可能说对，你在李嘉诚的佣人房里看着我。这个就是前一句话好像就是是不是会哎呦他10年之后要成为李嘉诚，他积蓄起某种紧张。但是哦，原来是当李嘉诚的佣人房里，是吧？这个是有一派，一解除就是这个就笑。您觉得有没有这个规律？这个是个小规律，并不是大规律。大规律还是攻击规范。攻击规范。攻击规范，比方说政治、宗教、性，就是3个最典型的规范。那你像在咱们国家比较传统的这个国家呀，所以这3个都不能够攻击的。对，都不能碰。所以要不美国现在也不能碰啊，政治正确起来之后，哎，是。对，在我小的时候，很多就攻击自己，要么是攻击残疾人，以前特别多，现在也不可以。对。所以我现在有时候想起来啊，当年呢，侯宝林，马三立，这为什么是大师啊？我觉得是太不容易了。就是说你比如说那个时候，他们也不能要把相声从低俗里解救出来嘛。那所有这些个涉及低俗的，他不能要。但不能要，仍然能，比如关公战群雄啊，或者什么，他仍然能让人笑。他这个里边找到的有些规律啊，我觉得有些时候笑，要不说他说跟表演有关系，我很相信。其实同样郭德纲的相声
不是郭德纲说就不一定有这个效果。对呀，甚至有些表演当中啊，有些非常微妙的节奏点儿。你比如说，哪怕是这个捧哏的这个于谦儿，这么一声，他这一声就像是这个鼓点嘛，打到那个鼓点，对了你就乐了，对啊，的慢一点就不乐。你解了我一个困惑，我一个朋友讲那个脱口秀的，他一直跟我讲，他说不是一个演员讲了一句笑话，是一个好笑的演员讲了一句话。我一直没有理解，后来你这么一说，我明白，其实是表演。喜剧演员，他的那个气场。喜剧演员呢，就是得到了一个牌照，就是观众会对你笑，并不是谁说一个笑话我都会笑的。你一拿出那个牌照来，你是沈腾，我笑了。但是你觉不觉得还有另一种啊，就是人们所说的这个幽默？因为今天呢，我也看到有些文化人经常爱发这种牢骚，说今天的这个观众啊，他们这个感受幽默的能力好像在理解能力在下降。就我说这个，因为语言的幽默很多是需要拐着弯听我这个话，那就是问题就在那了，拐着弯嘛，那个弯是不是同步拐？你这是 mass communication， 电影是啊，你同时有10万人、100万人看的。那10万、100万人是不是同时拐那个弯？如果不是同时拐那个弯，那就不笑咯。所以说，还是一个跟大多数的一个关系问题。对啊，这是大众传播嘛。大众传播就是同时到一个点，同时笑，互相共振，那就全院疯狂笑。那我还想再问啊，像金哥，你现在这几年你不拍喜剧了，那像这样的电影，你在拍的时候，在内地这么情况下拍的时候，你是不是觉得跟以前拍香港纯粹的香港电影是完全不同的东西？是，立场不同就行了，实在都一样的。你表达一个故事，从一个什么方向？以前麦当雄最喜欢男盗女枪，就是麦当雄最喜欢，对的，他一定是按那个反派犯罪那些人的主观线去写整个事情。警察都是狰狞的，对，都是坏人，警察反而是坏人，是啊。但是一个方法，可是没关系，我们从正的来写。我们从司法机关的立场，从他们的角度来写，一样好看，还是写一个同样的故事，啊，可能对一些特别追求官能刺激的，会麦当雄那种会他们觉得爽一点，可是大部分的观众还是会喜欢看正的这边去写的，等于一直有1-2个你所说的那种影评人，在那些就是网上老说，这个追龙比跛豪差得远了。那当然我没有叶子妹嘛，他就是少了个叶子妹而已，就没有那种色情啊、低俗啊，没有那种东西而已。所以当导演呢，我现在觉得真的是，过去我们不愿意相信说电影是一盘生意，对吧？可是实际上你看啊，他跟一般的画家、作家可真不一样。不一样。他脑子里得多少算计啊！你少了艺术家的激情也不行，对吗？但是呢，包括政策、法律、文化、风俗，这个香港这个地方和内地这个地方不同观众，哎呦，他得算多少？包括这个投资啊，哎，你有没有像有些导演那样？你比如说，我想拍一个戏，超支我也要拍。我一定要拍到我心中的那个结果。看我是会计算，超多少能得到多少。在你心中没有一个理想的电影？我觉得没有电影是理想的。没有说，哎，我这一辈子电影生涯，我要有一部作品，哎呀，足为此生啊。到目前为止，我此生看过的只有《教父》，是到现在都找不出很多错处的一部电影。其他时间会令你失效。你当年好的不得了，你现在你看《复仇者联盟》，20年后看，大家当笑片看，一定。但20年后的小孩拿出来看，哈哈哈哈哈！对，就等于今天年轻人看我小时候很喜欢《星球大战》，他干嘛要戴着这个头盔？就这样，肯定的。
那你比如说这个，你有一个名声啊，当年你拍了很多别人认为是烂片，我不知道烂片该是什么定义。你觉得烂片是什么叫烂片？嫉妒而已了，有什么烂片？嫉妒就是烂片。你有本事拍那么多吗？既然烂，怎么可以拍那么多呢？当然不烂了。啊，你自己觉得还可以？我觉得不赔有钱赚有什么问题呢？哎，那么反过来说。最赚钱的电影是不是好电影？90%都是好电影。我以为你要说90%都不是呢。都是赚钱。因为赚钱的话，你是等于是说你在观众当中取得一个最大公约数嘛。如果你的人数越多，那就是。所以好的定义是什么吗？不好的定义是什么吗？是最多人喜欢，还是某一些最高档的人认为好？什么叫好呢？但是问题是会不会有这种情况？举个例子啊，像《复仇者联盟》第4集结局票房一定超过当年的《教父》。对啊，但那你会不会觉得它要比《教父》好呢？不会。可是每一个年代在当那个年代的效果，而不是你能放回去1960几年嘛，当然不行了。所以就跟我说这个，你不能跨时代去算计嘛，去比较嘛。所以其实呢，理解这个问题，就像我刚才说的这个搏击一样，没有规则没法谈。对啊，对吧？比如说我们现在的规则好，就是最大多数的主流人群，哎，用脚投票，用票投脚，对吧？用票投脚，对吧？那么他们能够花这个钱和时间看这种商业电影算好，那么赚钱的就是好电影。那如果你说这种共振的效果跟那种震撼感，实在 Gone with the Wind， 是有史以来最好。1930几年能拍成那样，对不对？飘。哎，如果你现在回顾起来哈，你拍的，京哥拍的，听说有近200部了吧？我导演了100多部吧。你自己要给你自己评，你觉得你的最好的电影是什么？实在没什么，我都不满意的。那您如果就是刚才一直讲共振，如果在今天这个时代，您要找到一种共振，你会觉得是一部什么样的片子？什么样的东西真正能引起我们共振的是什么东西呢？我会觉得喜剧里面放一点人情味是最好的。可是我现在手上没有一个我满意的喜剧演员，所以我不敢拍。你必须手上有一个跟你想法一样的喜剧演员，你才能拍出最好的喜剧。当年有一段时间，我跟周星驰的想法是一模一样的，在同一个轨道上面，所以当时我们合作的片都很好。后来大家有不同想法，就没有再合作。可是就是怎么说呢？如果一个喜剧导演没有一个好的配合的喜剧演员，是很难达到一个特别高峰的。那你们当时想法有了什么不同呢？你的想法是什么？他的想法是什么？大家都想做导演嘛。他想做导演吗？啊，那就你做吧，那就我派别人，无所谓的。所以您觉得就是今天的大家心里面期待的那个东西是笑声以外有点人情味儿，但这个人情是缩到非常小的那种家庭的情感都可以啊。你看，就是你今天你这样看回去 ，Chaplin 最好的几部戏都是很有人情味的。对，对吧？是你今天看还是好看。对，时代没有淘汰他，真的是。所以这个京哥，我发现他经常说，他觉得他是个商人，这是你说的吧？对。所以你选择拍一部戏，其实他真是反映了，我觉得很多香港人之所以当年能成功啊。这个也是，那真的像当年向华胜，听说真的就到电影院呢，到电影院去看每一个笑声为什么笑，哎呀，这样的去弄这个市场。他主要是在台湾做了几个月，去研究台湾的市场。你觉得今天的市场怎么样呢？今天的市场太宽了，没有任何人可以做所有市场，因为你在北京的话，你不可能去5线城市每天在戏院里面。有道理，对不对？没错，今天中国差距太大了。3、4、5线城市是华语片的最大的市场，对，1、2线城市根本就不看华语片了。那你了解内地3、4、5线城市的人吗？不够了解。那你现在凭着什么感觉去觉得这个好看呢？我觉得
3、4、5线城市有点像当年90年代的台湾的南部的城市，就拿那个来比较，就相距不会很远。就有一阵子，比如说我们研究视频网，就发现一些我们1线城市所谓社会精英阶层，很多根本没有人去关心的那种直播网站，就是5线城市青年大最爱看的，根本就是现在的 BAT 也是3、4、5线城市，对。充会员的，但是有的也挺好看的。你看，怪不得这京哥老行尊啊，至今还硬挺在这个电影第一线上，这是个明白人呐，心里门清。谢谢。